传递资讯，分享心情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河豚大家都很熟悉，一言不合全身就变得鼓鼓的，而且自身还带有剧毒，食用的时候要经过反复的蒸煮。当河豚感觉自己受到危险的时候，能够快速的将水或空气吸入极具弹性的胃中，在短时间内膨胀成数倍大小，以此来阻止捕食者的进攻。不管是在水下还是在陆地上，河豚鼓起来的模样都像极了一个极度膨胀的气球。有小伙伴就有疑问了，如果河豚膨胀的时候用针去扎它，它会爆炸吗？科学家曾做实验得出结论，河豚被针扎以后的反应主要取决于被扎的部位和针头的粗细。如果是用细针轻轻地扎一下河豚的外表，细针只会破坏河豚的表层皮肤，而河豚仅仅只会感到疼痛，但它膨胀的身体并不会出现任何的变化，而且伤口也会慢慢的愈合。如果用粗针用力地扎河豚，这时粗针会伤到河豚的肌肉组织，河豚的疼痛反应便会非常剧烈，而且体内会流出一些液体。如果粗针扎的是河豚的胃部，也就是它装液体和空气的胃部，这个时候河豚也不会发生爆炸，但它就会开始剧烈的挣扎，伤口也会流出很多的液体，河豚便开始慢慢的变小。如果流出的液体太多，说明伤口已经很大了，这个时候河豚很有可能会一命呜呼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鼓起来的河豚怎么看都是一副萌萌的模样，真的要是做起来，相信没有几个人能下得去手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